先看一下我的视讯，等等，有喽，嘿嘿，来喽，斜咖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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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，嘿嘿，斜咖来喽，今天要来打怪来，等等等等等等等，我堂堂一个顶尖牌手，他妈现在变一个斜咖。不得不说，我这个是弄得挺像的。我看响龟那个还是那个洗碗手套，这个还不知道去哪里生出来的。注意看，这是一个癌症末期做化疗的人，他叫小丑，请大家一定要多多支持他的工伤，以让他筹得更多的化疗费用。好了啦，讲那些小话有意思吗？你有一工伤，我一定支持到底，只是我手机容量太低了，必须要从柏林召唤、全民打棒球、英语江湖等几款游戏选一个删掉，怎么办？简单，我三个都删了，嘿嘿，马上再安装 One Punch Man， 噔噔噔，嘿嘿，呜呼，准备开扁。好啦，这次我们要介绍的就是这个《一拳超人英雄之路》。这次它主要有一个那个啦，七天的那个活动，两天领杰诺斯，七天领索尼克。我已经按掉那个活动，不知道什么现在找不到。不过你们点进来活动左边应该就会有，然后他这次那个有一个台港澳限定的那个地狱的吹雪，很香，给你们看，有吧？这个欧拜，这个大家是喜欢的吧？然后他这个角色啊，还有那个升阶的那个系统，他有分那个普通、紫色、蓝色、绿色啊，然后他好像每次你升阶升到满了之后，你好像还可以回溯吧？我看一下升阶，开个声音，反正他到时候升阶还可以把那个材料，然后再回溯，再让你去提升别的，等于说不会让你白给了。然后最高他可以升级到白色的神话顶呱呱哦。阿姐，为什么你的 ID 叫阿萨斯龙语？说得非常好，因为阿萨斯龙语也有玩我们 One Punch Man 英雄之路。呼呼，好了，没什么多说了，准备来介绍卡那个抽卡了，招募。我都已经调查好了啦，他有这个愿望清单了，就是你可以先调你想要抽的哪些角色啊，会比较容易出现。好了啦，阿杰，没什么好多说，龙卷顶川。知道你工伤过的游戏就没再打开过，还要好了啦，讲那些有意思吗？妈的，龟狗更夸张，有了有了，波罗斯，靠腰卡池里面根本没有波罗斯，怎么可能抽得到？不是里面就没有波罗斯，怎么可能抽得到波罗斯？好啦。我等一下就是要来抽我们的龙卷，这游戏太好玩了，我准备卖车子玩爆。不是，冷静一点，老谢。好了，没什么多说了，简单来讲，直接开抽，招募十次，第一排一二三四，哪一排？两次，三，没问题。One Punch Man 龙卷来了吗？有喽。斜咖呀，不过这个游戏好像有个重点，就是角色好像没有分特别烂，都是要看你怎么练跟怎么搭配啊。高等卡的几率，我跟你讲，听说他这个几率4%，所以一定会抽到，不用急，几率的问题。来，我们让怪人来盯着，怪人抽卡3，噔噔噔，来了吗？有发光吗？紫色。没料，白给。好了，我自己选一个3。有了啦，差不多了。龙卷来了，有了。龙卷，就这就是我的实力，自己处理。有了，等一下直接开裂，不难抽嘛？怎么可能难抽？我自己处理好了。来了，有了。紫色的龙卷，哇！流水钢赛拳，流水钢赛拳有没有料 ？OK， 等一下练，等一下流水钢赛拳也练起来。好啦，我直接先去主线先跑一轮了。现在我们看一下我档次有多高啊！杰卡离开，处理。
靠，哇靠，索尼克过去一刀就一个了、欸。炸鱼，嘿嘿。蚊子女王，哎、欸。欸、波罗斯超级强，靠！要打一下人直接没了、欸。好，我慢慢打，反正我等一下还可以那个解一解。我们先把我们今天就跟想过一样，我把第五关打完吧。杰诺斯哦，怪人协会的要来了吗？那个蟑螂王那边，我的名字是水银螳螂啊，先帅。这里还在进化之家，差不多吧。这好猛哎、欸，这只很猛哎、欸，那个波罗斯的小弟，超强哎、欸。奥德赛，我也可以先介绍啊。奥德赛就是它里面你通到五之四关之后，然后可以那个，它也是有探险可以玩，可以打怪获得额外的奖励啊。处理。跟强者之路的模式很像。顶、欸，这是谁啊、欸？这是汽车人哎、欸！而且汽车人这个护挡这边还有贴一个东西、欸，一直点一直点，有什么好玩的？好啊，你滑鼠撕掉啊！这唧唧歪歪什么东西啊？这是游戏不点是怎么玩？何必呢？有啦，胜利！反正奥德赛差不多就是这样子啊，我们可以再打下一个模式。它这个除了主线任务，还有其他很多的模式哦、喔。它还有那个强、啊、者之路，强者之路就是你自己选路线，然后它可以一直挑战强敌，然后点这些东西，然后也算打材料的、喔。然后有人说，哎、欸，为什么这个游戏没有奇遇？强者之路你打到一定的程度，奇遇就会出来帮你了，就是算那种类似副本，你可以一直打材料的、啊。强者之路也是这样。我来看一下那个极限试炼。哦，极限试炼就类似爬塔的嘛，一层一层打的。你缺少生界素材的时候，好像就可以来打这个极限试炼，赚取材料。没错，等一下我们还可以去玩一下那个锦标赛，跟打一下那个工会的 BOSS 哦。我们打完十层了，应该他应该会有额外的那些东西可以拿了。好，我们再去打一下这个锦标赛。锦标赛，我跟你讲，就是找比自己弱的人啊，三万多，完全还在睡啊，完全不知道我们是不同级别的人啊。处理。你的波罗斯看起来还太帅，没练。哎，为什么他们打我完全不痛啊？流星爆发！全倒。可以去打一下那个工会战啊，工会的 boss， 这个 boss 应该蛮好打的。工会打一下 boss， 处理。就每你加入工会以后，每天都可以稍微打一下 boss 啊，应该也是可以拿一些奖品跟材料。加油，波罗斯出招，流星爆发，搞定。每天可以打两次 boss， 大家记得打电动流石波。龙卷，就是那个吹雪，美食大入侵。哎、欸，有没有机会给龙卷放大？可以，来了。巨石操控，龙卷大超帅。把我龙卷倒了是怎样？不是后面两个妹子都倒了、欸？顶不住吗？终于打赢了，哦，很辛苦哎，很辛苦哎。OK， 没了，哎、欸，我们再抽一点点钻石就可以了。主线再跑一下好了。
九点了，那又怎么样？我要玩到十点，玩到十一点，都不干你们的事。我最喜欢的《一拳超人》《英雄之路》One Punch Man。我不是阿杰，我是奇遇老师，请你叫我奇遇。差不多了啦，今天感觉就练到这里，我感觉差不多了啦。好啦，梁恩士，如果你们喜欢这个 One Punch Man， 然后这个《英雄之路》这个游戏，大家就一起去下载下来玩。小弟弟我呢，今天就准备介绍到这里了，好吗？各位，准备变成高金身。好了，好了。好了，哎。